榴莲来咬啊！你有榴莲？榴莲少啊，最近。把那果粒后面那个那么多，那个贵啊，卖。你看价钱差这样多，它的猫山卖70多块啊。现在还没有高峰的吗？嗯，刚开始了。还不是高峰，现在。大概几时高峰？大概几时高峰？最高率是6月哦。现在是慢慢开始的。嗯，现在慢慢游，它不会断呢、啊，它是游哦，它还是游货咯。6月多的时候不是更贵？6月多更便宜啊。你越多越便宜啊，你越少的时候越贵了现在。哦，在去年多的时候就开始贵。Oh,
个。钓鱼量可以。Facebook Live 啊，困住。好飞的跑了。Come on.